相见勿嫌撒，用好结识吧。大家好，红秀。在我们农村啊，有一种即将消失的野果，我们平时呢吃上这么几颗，对于缓解这个咽喉肿痛呢、咽炎以及喉咙痛呢是特别的好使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呢？今天红秀呢就带朋友们一块来找寻一下，走吧。梨花树下卷丝乱，水风纷纷，谁在暮却一缕魂。像这种野生的果子呢，即便在眼下在我们农村呀，也是非常的少见的。你看，我从头到尾走了这么长的时间还没有找到，大家看一下，好像这一颗就是啊。对，今天呢我们找的就是它。你看它这个果子呢，有青色的，有黑色的。它这个青果呢还没有长成熟，所以说呢，这个青果是不可以吃的。吃的时候呢，就要挑选这种黑紫色的。黑紫色的已经长成熟了，我摘下了一颗，尝一下味道如何。这个吃起来呢，酸酸甜甜的，特别的好吃。大家有没有吃过呢？它的名字呢就叫做龙葵，我吃的呢就是龙葵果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龙葵的叶子。在没有结果之前呢，很多人呢误以为把这个龙葵叶子呢当做成辣椒叶了，因为它和这个菜园子里种的那个辣椒叶呢是极为相似。在这里提醒大家，如果说是没有以上这些症状的朋友呢，这种果子呢要少吃或者尽量不吃，因为呢它毕竟呢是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是药三分毒，而且呢这个成熟的龙葵果呢，它里面的生物碱呢含量是非常的多，如果说你贪嘴多吃的话呢，就会有副作用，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慎用啊。如果说大家在身旁能够遇到这种野生的水果的朋友呢，一定不要错过去尝试一下，酸酸甜甜的味道是非常的好吃。那大家知道这个龙葵果还有哪些妙用吗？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给小伙伴们一块来分享一下。